万象传媒报道，7月24日，第11届世界健身气功交流比赛大会在列治文奥林匹克体育中心举行了一场别开生面的 PK 表演比赛。来自不同组别或国家的运动员通过抽签的形式重新组队，临时排练后，4组运动员的精彩演绎得到了全场各国运动员观众的满堂喝彩。我们要克服的是我们观念上的不同，文化的差异。First is get together, like how to communicate. 因为我们来自于4个不同的国家，然后一个是语言观，第二个功法观。Energy all together and perform what we just did. But I'm Cuban. I'm from Cuba, and I want to speak in Spanish because the group, our group, we have 3 languages: English, Chinese, and Cuban. 我来自中国长沙，我叫彭西西。这个团队的曲子是我选的，为什么呢？叫 peaceful，peace 它有这个团结和谐这个 peaceful 呢，有我们练气功呢，就是有安静放松的一种状态。参加这个健身气功已经有13年的历史了。从我个人来讲，还有我们这个所有的评委来讲，首先是祝贺大家每一个团队都做得非常棒，非常好，非常不容易，有各种的挑战和困难，语言上的、服装上的，就是这种大家会的程度也不一样，但是每一个团队都克服了种种困难，都做得非常非常好。我们作为团队评委来讲，很难给到这个所有的人的这个打分，有很强的创造力和灵感，非常好，有很多这种从音乐的选择呀、服装的设计啊选择，还有一种就是它有故事性的这种有主题的。我也希望在以后的比赛当中，更多的大家发挥这种创造性。挑战赛非常精彩，不同族裔、不同语言、不同文化，来自世界各地的健身气功的运动员们打破原有的组队形式，重新组合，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表演了这么丰富多姿的健身气功各种演绎功法，这也是26日开幕式的一个重要的预演。我们也预祝第11届世界健身气功比赛大会圆满成功举办。万象传媒温哥华报道。